原来你就是那位有名的金发旅行者，之前没认出来你，失敬失敬。魔术口袋啊，还是你们想的周全，也是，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嘛。那我就收下了，替我谢谢大魔术师。 要搬家的话，到底搬到哪里好呢？至东，离月，在这儿哟。啊，这个，不要不要，我看就算预言是真的。 等到水能把人们都淹没，也要很久以后了吧？人活着就是要着眼当下，管那么多未来的事做什么？还是以后再说吧。还是收下吧，万一用得上呢。嗯，好吧，好吧，那谢谢了。主要是让我搬家，就等于放弃了现在的生活，我还是挺不情愿的。 要是没有了现在的日子，我还真想象不到会是什么样。这么快已经发放完了吗？怎么样，大家是不是都很有主见？嗯，但我相信灾难如果真的发生，会有很多人改变现在的看法。 回心转意的，所以留一手准备肯定是对的。接下来还有别的事要做吗？还有最后一件事，魔术口袋一直是拜托枫丹亭的工坊老板制作的。既然出来一趟，我还想再多带些材料回去。收集材料是吧？告诉我们材料长什么样就好了，多个人手肯定更快一些。的确，有你们帮忙就再好不过了。 材料叫做海陆花，印象里在港口东侧的海边一带比较常见。要采集这种海陆花的话，好像要先对它使用水元素力呢。 休养生息，不愧是专业的旅行者，效率真高。我这边也刚收集完一些，我说林尼特，下次你也稍微动动手嘛。没办法，今天我一直是节能模式，不然我怕打不起精神参加歌剧院的演出。哎，好吧，明明距离演出还有那么久。既然现在事情都办完了，我们也准备出发，先回枫丹亭吧。 歌剧院之前先去枫丹亭嘛，哇，枫丹的大城市，我可要好好参观一下。等下，嘘，你们注意到那个人了没有？就是那边的少女。啊，那个少女怎么了吗？我没看出来。她明显是个小偷。 其实魔术师的一些手法跟小偷有些共通之处，都是在不让人发现的前提下做手脚的技巧。你仔细看他的动作。啊，真的！嘘，
我们要想办法抓住他。不过看起来他好像很警觉，我们最好分头行动。你们城那边的升降机上去蹲点，万一他逃跑的话，一定是走那条的。那我们行动。林妮说的应该就是这里吧。是故意引诱我们呢。好像一直没动静了，也不知道林妮抓到了小偷没。嗯，走吧。从这儿出发。走吧。留意脚下，起舞吧！嘿，嘿，呀，切！看看，没有丢其他东西吧？没有没有，多亏了你们啊！我刚才还真一点都没注意到。那我就先走了，今天真的非常感谢。喂，刚才林妮是在归还小偷偷走的赃物吗？是啊，但可惜最后没有抓到那个小偷，他把赃物丢在地上，吸引了我的注意，一不留神就没影了。我虽然看到他消失的大概方向，但哥哥当时扭到了脚腕，我也光顾着看他的情况了。啊，林妮，你受伤了吗？没事没事，只是稍微扭到了一下而已，现在已经好了。哥哥在当烂好人的时候也该多注意一下自己，万一影响了后面的演出就糟糕了。对不起，对不起嘛，林妮特。哎，不得不说，这个小偷的身手真的非常好，有些出乎我的意料。不过至少赃物还是追回来了，也不能算是完全失败吧。那么厉害的小偷，哇，结果已经还算不错了，没有辜负林妮的热心肠。嗯，好了，小插曲也算结束了，我们还是抓紧去枫丹亭吧。Thank you.
我们是要坐这个到枫丹亭去吗？好先进的交通工具，枫丹人真的很会利用水呢。这是巡鬼船，连通枫丹的各个要地，确实还挺方便的。不过坐久了就会有些枯燥，沿途的风景总是一样的嘛，所以才需要有你们这样的朋友一起。所以哥哥的意思是，即便有我陪你聊天，也还是会腻的吗？啊，没有没有，我不是这个意思。你看，就是你平时话很少嘛，而且和你一起出来的时候，会没有旅行的感觉，就像在家里一样，是吧？好吧。当哥哥的总是拿妹妹没办法呢。时间差不多了，我们还是抓紧上船吧。巡鬼船上遇到你们，这放在我的人生里应该算是非常爆炸的新闻了。你们怎么会到枫丹来的？我从来没听说过你们要来枫丹的消息。遇见你真是太巧了，我们这种旅行者本来就到处乱跑，没人知道我们来枫丹也很正常嘛。虽然不清楚水神到底是怎么知道的。哦，对了，这两位是我们刚认识的朋友。这就不劳烦派蒙介绍了，大名鼎鼎的魔术师林尼先生和他的妹妹兼助手林妮特小姐。如果连他们两位都不认识的话，我就别干记者这行啦。今天见到二位很荣幸，我是蒸汽鸟报社的记者夏洛蒂。哦，幸会，原来是蒸汽鸟报社的记者啊。我们之前很多演出的宣传也经常要仰仗你们报社呢。很荣幸见到你。都是熟人，感觉枫丹这个国度好像一下子没有那么陌生了一样。对了，夏洛蒂最近都在忙什么呀？又有什么大新闻出现了吗？最近还好吧，反正在我没什么新闻素材的时候，就报道一些歌剧院最近审理的案件什么的。同一件事情，只要你报道的角度足够刁钻，还是能抓住读者的眼球的。比如报道诈骗犯过去是如何欺骗女孩子们的感情的，报道经济犯罪者曾经一片面包吃五天的穷苦经历。啊，你说的对，你果然了解我。我追求的可是独家的劲爆的惊天大新闻才对，最近这些稿件简直在浪费我的才华。哦，我想起来了，我其实还一直在追踪一个案件。哦，不对，应该说是一系列案件。你想说的是少女连环失踪案吗？没错，果然提起这个就感觉是枫丹最神秘也是最具话题性的事件了。如果能在少女连环失踪案告破的时候第一个完成新闻稿，占领蒸汽鸟报的头版，到那时所有同行想必都要羡慕的掉眼泪了吧。为了那一刻，我已经收集了非常多的素材，只等真相揭开了。少女连环失踪案到底是怎么样的案件啊？一直都没有找到罪犯吗？是的，第一起少女失踪案可能要追溯到差不多20年前。从那个年代至今，每隔一段时间就会有少女失踪，那些少女都年龄相仿，而且消失得毫无痕迹。最可怕的是，那些失踪的少女至今一个都没有被找到。在这期间也有过不少人被当作少女失踪案的嫌犯逮捕，可过了不久案件依旧会继续发生。你说的也很有可能，但不论如何，我相信所有事情都应该有一个确切的真相，而真相总会被揭开。我也相信，至少要给那些失踪少女的家人一个交代。我想象了一下，如果林妮特失踪了，我一定会不惜任何代价把他找回来，再想办法查明犯人的。还请你不要这样想象。
我们是不是要到站了？快看，和你们聊得很愉快，生活就应该偶尔有一些这样小小的惊喜。我们也很开心，不知不觉就到站了。我后面还有个采访，时间有点紧张了，我们就在此分别吧。有空再聊，夏洛蒂小姐。拜拜，有机会可以来蒸汽鸟报社找我玩。记者的工作也很辛苦呢。话说接下来我们先去哪里？如果不嫌弃的话，先和我回家一趟。毕竟之前收集的材料还在我手上。怎么会嫌弃呢？不会不会，那我们就先跟你回家好了。反正枫丹亭这么大，也不知道该从哪里逛起。雪纷飞，真是急性子啊你。这里就是我们的临时住所。哎，菲米尼，原来你在家啊。大家都去哪儿了？我有两位朋友要给大家介绍。哦，林尼特。哦，他们都刚出去不久。这样啊。最近父亲要回来了，大家都开始忙起来了吧。这也没办法。哦，二位，这是我的弟弟菲米尼，他是位非常厉害的潜水员。你们好。你好，我是派蒙，这位是旅行者。你好像很自豪呢，有这么一位潜水员弟弟。哈哈哈。那个林尼，你过来一下。怎么了菲米尼，是有话要跟我说吗？好的，我了解了。发生什么事了吗？没什么，一点点家务事罢了，不好意思。
对了，费米尼，我跟旅行者一起又收集了些魔术口袋的材料，你那边如何？嗯，我去水下采了很多，正要给你。不愧是你，还是水下作业效率高一些。那我们抓紧送到工房去。好像下雨了。确实，哎，明明刚才还是大晴天，枫丹的天气真是古怪。没办法，在歌剧院有审判的日子，经常会有这样的阵雨出现。不过别担心，一会儿就停了。嗯。啊，你怎么了，费米尼？我一般更相信另一个传说。据说枫丹曾经有一位水龙王，尽管如今已经不知道他去了哪里，但每当他哭泣的时候，天空就会下起雨来。我很小很小的时候，妈妈告诉过我，想要雨停出去玩的话，就对着天空大喊：水龙，水龙，别哭了。如果真的是元素龙的话，有这样神奇的力量倒也不奇怪。那我也试试好了。水龙，水龙，别哭啦。好像感觉没什么用呢。传说毕竟只是传说吧。哥哥，我觉得魔术师如果能更懂浪漫的话，可能会更受欢迎。啊，不好意思，也可能是因为我们根本不认识水龙，水龙受到陌生人的安慰，心情也并不会变好吧。没想到这次的雨还下了蛮久的，时间有点晚了，糟糕。林妮还有什么事情要做吗？嗯，就是关于歌剧院演出的一些准备。啊，我要想办法去赶今天的最后一班巡轨船了。等到演出那天，你就坐巡轨船到伊利耶岛，歌剧院就坐落在那个岛上面。我会让林妮特到歌剧院前的喷泉广场接你的。那个，你现在就要走了吗？怎么了，费米尼？我是有点赶时间。哦，我明白了，你不太好意思去送魔术口袋的材料是吧？不知道能不能麻烦旅行者再跑一趟了，帮忙把这些材料送到伯蒙特工房，交给那里的老板。菲米尼他，稍微有些内向，那家店的老板又很健谈，菲米尼一直比较怕他。小事小事，我们两个会去的，你就放心吧。真是不好意思，怪我太没用，我一定会想办法报答你们两位的。啊，报答什么的倒也不用这么认真了，举手之劳而已。谢谢你们，那位大姐我真的应付不来。新面孔啊，是要买东西还是造东西，或者说只是想找我聊天？我们只是来送材料的，你看看是用来做那个什么魔术口袋，我一眼就看得出来
从我这里定做过好几批了。不用不用，他们之前预付了很多的资金在这边，当时我听说了这些魔术口袋的用途，还想给他们打打折，结果他们非要按照原价，说我做生意也不容易。真是群有钱又心善的主。原来林妮他们那么有钱吗？不知道，可能在枫丹做魔术师赚的很多吧。话说老板，你们工坊一般就是用这样的机器来生产东西的吗？感觉好高级啊。能用机器的话，谁还用手啊？放着最前沿的科技不好好利用，就是一种浪费，而浪费就是一种犯罪。那这么大的机器究竟是用什么驱动的呀？这个嘛，给你们这些外行直接介绍能量体系的话可能有点复杂，简单来说就是枫丹人在城内日常使用的能量基本来自于绿常混能，那是一种由审判所产生的能量。啊，审判也能产生能量，这又是什么原理？我也不知道具体该怎么解释，大概就是在法庭上进行审判时，御史裁定书机会收集人们对正义的信仰，转化为能量供给全枫丹使用。御史裁定书机，我听说是神明创造的审判机关吧，原来还有这种额外的功能吗？可我还是不怎么能理解，信仰这种玄乎的东西究竟是怎么被转变成这些机器中的能量的呀？哦，那就是说水神依靠这种机器把信仰产生的力量作为能源供给全枫丹使用了，对吧？虽然你们说的这种概念和思路对我来说有些新奇，但听上去好像很有道理。然后除了绿常混能之外，还有一种能量被称为蛮荒能量，它的产生并不依靠神明的力量，但这种能量本身非常不稳定，至今还不能进行大范围的民用。然后不好好抓紧时间工作赚钱，又在跟别人闲聊呀？老板，跟我聊两句怎么样？你们怎么又来了？跟你们卡布里埃商会借的钱，我说过下个月肯定能还上的，怎么还来死缠烂打？谁知道你会不会这个月底就灰溜溜逃跑了？今天我至少要先收回来50%，啊不，70%。你们看来这家工坊的运营状态不怎么好呢。反正我们已经把材料给他了，事不关己，还是悄悄溜吧。喂喂，忙着收债之前，要不要先好好把自家的账算清楚了？你们卡布里埃商会跟我们北国银行抢业务也就算了，居然还敢在北国银行留有坏账。插个队，让我先清算一下怎么样？北国银行的人，我们都说过下个月肯定能还上的，怎么还来死缠烂打？哎，旅行者派蒙，居然会在枫丹遇到你们，太不可思议了。啊，我们也想不到你会在这里出现，不好好在智东老家待着，怎么又跑到枫丹来了？说来话长，我已经在枫丹有一段时日了，日子过得还挺无聊的，现在遇到你们想必是天意吧。这下不仅多了老朋友一起，还偏偏是走到哪里都会引起纷争的你们。哎呀，不管从哪个角度，日子可能都要变得有趣起来了。你说的那种有趣我们可不怎么喜欢，旅途还是顺顺利利为好，你说对吧，旅行者？那个北国银行的，你是不是忘了什么事儿？别打岔，我和旅行者能见一面的机会可是很难得的，你们先在那边等我一会儿。嘿，你小子，是你跑来找我们讨债，现在又要我们站在一边等你聊天？给我听好了，小子，我们现在就要还钱，你给我过来。我说了别打岔。哦，对了，旅行者，上次我带东尼亚和托克去冰钓的时候，托克还说，喂，你别太过分，兄弟们给我收拾他。
怎么连说句话的时间都等不了？好吧，本来我被北国银行要求不能对客户动手，但现在你们要主动的话，我就可以进行正当防卫了。你们两个要帮我作证哦。反正是你的话，三两下就解决了吧。逃得掉吗？要上了，冰鬼神速。稍纵即逝。你小子是什么来头？强的也太过分了吧。至东的北国银行、啊、难道你是？现在意识到也没有什么意义了，你只要记得北国银行是你惹不起的就好了。有机会。真是奇怪。我也不知道，刚才在准备出手的一瞬间，水元素力好像忽然不听我的掌控了。难道是神之眼出了问题？还会发生这种事吗？神之眼失去控制，我还是头一次听说，好奇怪。唉，算了，也无所谓吧。过度依赖神之眼的元素力，人会变得不够锋利的。更何况我还有邪眼可以用。所以公子到底是为什么来枫丹的呀？总不能真的是为了给北国银行打工吧？这个嘛，哼，因为我最近有点心情不好吧。啊，这算什么理由？公子也有这么沮丧的时候吗？可能我也没有那么了解自己吧。最近我的体内似乎有股力量在躁动，而且也不知道为什么心情会时不时变得低落。说不定刚才你的神之眼出问题也和你说的这股力量有些关系。的确有这种可能。我不记得是否和你们提起过，在我14岁那年坠入过一处未知的深渊的事。我几乎所有的本领都是在那期间学到的，而给我传授这些的师傅名叫斯科克。他沉默寡言又十分神秘，没人知道他从哪儿来，经历过什么。在传授战斗技巧的时候，他总是非常严肃，但有一次我问他为何愿意收我为徒的时候，他却回答了我，好像是说因为我唤醒了他，我的身上留下了他的痕迹，在未来这些战斗技巧我会用得上。他到底指的是什么呀？你把什么东西唤醒了？师父他也没有明说，但我猜测和我刚坠入深渊时做的那场梦有关。梦里是无边无际的海底深处，而我的面前是一条大到令人窒息的鲸鱼。鲸鱼？这么说来我好像有印象，你在跟我们打架的时候用过一招大鲸鱼跳跃，难道就是那个吗？那只是我用元素力创造的概念化的鲸鱼，因为自从做了那个梦开始，梦中的那一幕就一直烙印在我的心底挥之不去。所以你就把它的样子放进了自己的招式里，真是恶趣味。你怎么不去找你师父再问问呀？说不定他知道答案呢。说的简单，自从那件事以后，我从没停止对斯科克师父和那处深渊的寻找。可这么多年过去了，
我还是一无所获。记忆中我跌入未知深渊的地方，如今连一点痕迹都没有。啊，简直像鬼故事一样。是啊，如今线索全断了。不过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世间的奇遇大概都是这样，难以捉摸吧。不知不觉聊了这么久，我忽然想起来我还有约，要不就先聊到这里。又是北国银行的工作吗？不是，算是一点私事。最近无聊的时候，我就会约枫丹官方的几个决斗代理人过过招。决斗代理人是一种职业吗？嗯，在枫丹，所有嫌疑犯在上法庭之前都有一次维护名誉的机会，可以提出向官方的决斗代理人发起决斗。因为决斗代理人都是从整个国家中精挑细选出来的武力最强的家伙，而且决斗本身也没有点到为止的说法，所以这种行为也被视为誓死维护名誉的象征。打赢了就可以免被审判，打输了就还是要乖乖登上法庭，而最差的情况就是在决斗中死去。枫丹尽管传闻中存在死刑，但似乎还从没有人被真正判处过死刑，所以除非是遭遇了真正无法接受的冤屈，或者是对名誉无比看重的人才会选择申请决斗，否则没必要赌上自己的性命。那真的会有很多人通过这种方式逃离了审判吗？据说好像少之又少。枫丹的管理者制定这样的规则，想必只是为了表达对国民个人名誉的尊重吧。而且那些决斗代理人可都不是吃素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一来枫丹就迫不及待跟他们过招的原因。今天的克洛琳德小姐据说是那些决斗代理人里最强的，我挑衅了她很久，她才乐意在今天跟我过过招。你这家伙。不过克洛琳德这个名字好像在哪里听到过，在哪儿来着？哦，对了，这东西先放你们这儿吧。你的神之眼也太随便了吧，就这么交给别人了？我只是担心这颗神之眼还会出现刚才的情况，影响了决斗可就扫兴了，还不如不把它带在身上，而且只是拜托旅行者帮我保管一下，我有空会找你们来取的。我看穿你了，你只是想找个借口下次再约我们见面吧。哪儿的话，那就再见了，等我回头再联系你。公子那家伙嘴上说自己心情不好，但其实还是那副老样子呢。这下暂时没有事情要做了吧，在林妮的演出之前，我们就好好逛逛这座城市好了。哇，真相居然会是这样，一直没什么存在感的记者居然会是凶手。啊，对不起，我有点太惊讶了，没顾及这些。哦，可是这里的推理小说真的非常好看呀。枫丹的推理小说跟八重堂轻小说的风格很不一样，各有各的优点，不过对我来说可能这里的小说更加新奇一些。揭晓谜底的时候真的很让人兴奋，尤其是刚才我读的那一本，你也快买回去读一读吧。哎呀，对不起嘛，我以后会注意的。啊，那个，是不是该去歌剧院找林妮看演出了？时间好像差不多了，我们抓紧出发吧。记得林妮说歌剧院是在伊犁耶的，我们还是坐巡轨船去吧。气派的地方呢，欧比克莱歌剧院能在这里演出果然很厉害，怪不得林妮他们那么期待。前面那个喷泉好像有很多人的样子。
神明啊，请保佑我们拥有一个聪慧而健康的孩子。不要奢求那么多，我觉得我们的孩子能健健康康就足够了，平安度过一生才是最大的福气。不过如果是我们两个的孩子的话，应该不可能不聪明的。这是什么封丹的习俗吗？好多夫妇在这里。哇塞，怎么了？哇塞，哇塞，没有啊，你是听到什么了吗？这个喷泉叫做鹿井泉，是枫丹所有水流的交汇之处，枫丹的新婚夫妇都有来到这里求子的习俗。林尼特，吓我一跳，你什么时候出现的？是哥哥说要我在喷泉广场等你们的，不记得了吗？记得是记得。这里的人的确不少，你的意思是？哎，你不要吓我，这大白天的怎么会有这么诡异的事？这样吗？我的确有可以分享给你的情报，或许可以解答你的疑惑。那可能并不是幻听，是由于你对水元素的感知力过强而导致的。我们家也曾经出现过和你类似情况的人。水元素的感知力？他听到的是人说话的声音，跟元素力有什么关系呢？你在什么时候会流下泪水？怎么突然问这种问题？回答我就好了。特别难过的时候，好像特别开心的时候也会，或者特别害怕的时候。那你应该可以理解了，泪水包含了你最强烈的感情。我刚才说过，鹿井泉是整个枫丹所有水流的交汇之处，滴落在大地上的泪水也终会汇聚在这里。或许你听到的声音正来自于某人泪水中的强烈情感吧。那么你听到那个人说了什么呢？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个人究竟经历了什么呢？与其关心那个人，不如先关心一下我的哥哥。别看他总是表现得很从容的样子，其实演出前他总会非常紧张，跟你们聊聊天可能会让他放松些。说的也是，我们抓紧进去见林尼吧。起风了，在这儿哟。